各位早上好，欢迎来到天知地知新观察。今天是3月30号周一。那么在今天这期特别节目里啊，我们准备给大家换一个更加精彩，同时也是为世界所瞩目的话题。也就是说，我们今天暂且不讨论美国以色列目前对伊朗正在进行的军事打击，因为上期节目已经提过了，目前的这个战局啊处在一种僵持阶段，没有更多的一些重大的进展。那么借此机会啊，我们就今天啊就换一个更加精彩为大家所关注的话题。这个话题啊就是后天2026年4月1号，美国宇航局 NASA 即将发射阿特米斯2号宇宙飞船。这个宇宙飞船的任务是绕月载人飞行，而且是53年之后啊，美国重返月球的庞大计划的第二步。第一步阿特米斯1号已经在前年成功的实施，也就是一个无人的系统测试，包括火箭，包括登陆舱，包括宇宙飞船的驾驶舱，这些主要的设备、主要的系统，经过了阿特米斯1号在没有载人的情况下已经成功测试。那么4月1号，也就是后天，阿特米斯2号这次要进行载人绕月飞行，也就是说这次飞行啊仍然没有登月，主要是测试在载人的情况下，载人的条件下，整个系统包括火箭、登月舱、驾驶舱等等啊，一切都符合第3步登月的要求。那么阿特米斯3号大概是在2027年某个时间点择机发射，就即将完成美国在53年之后或者54年之后重返月球的宏图大志，这要完成这个计划。那么所以说这个阿特米斯2号啊是一个桥梁性的作用，从不载人到载人，那么到2027年的最后一步成功登月啊，这是关键的一步桥梁作用，这个是一个至关重要的发射和至关重要的飞行。整个飞行任务大概进行10天左右，然后就重返地球。这个载人的机组人员啊很有意思，机长是一位美国空军的退役的少校，那么他的驾驶员是一名美国空军的黑人驾驶员，也是首位啊黑人啊到达参与深层太空航行。大家记住啊，探月飞行啊跟这个国际空间站啊那个飞行还不太一样，那是低轨的。国际空间站的飞行啊实际上是一种低轨的近距离的飞行，相对于探月飞行是一种 deep space 深层太空飞行。所以说这是考验人类的技术管理以及人员的整个技能的综合水平的一次重大的飞行。那么有的朋友可能说了，那53年前美国已经有了阿波罗登月的这个成功的记录，这个确实不假，这也就是为什么美国登月它重返月球的目标是得天独厚，对吧？它有这方面的优势，它已经有了一次成功的经验。那么有的朋友会问了，为什么又隔了53年才重返月球？当时早干什么去了，对吧？那么当时美国阿波罗登月计划实际上更多是一种面子工程，这个面子工程不是美国的面子，而是整个全人类的面子。为什么？阿波罗登月工程的它的最主要的目标啊，就是想证明啊人类可以到达月球，他就想证明这一个事情，对吧？那么在他成功的到达月球以后啊，那么在这个方向还有能做出什么更大的对月球资源的利用啊、开发呀、整个的项目的发展啊，在1970年代早期的时候啊，包括美国啊，整个人类啊，在这方面啊没有更深刻的认识，也没有更多的需要。所以说，而且大家可以想象，像这种登月计划花费巨大，对吧？如果你没有一个具体的项目、具体的目标，能够最后做到可持续性的发展，巨大的投资可以收回，可以有回报，有盈利，那么它这种面子工程式的发射就不可持续。也就是说，在证明了美国可以载人登月之后啊，当时就不知道下一步该做什么，也没有想清楚要做什么，所以说这个项目就停了下来，因为它的花费是巨大的。现在不同了，现在人类已经想清楚了，在月球上可以大有可为，不管是美国还是中国都已经准备好了要在月球上建立基地。什么基地呢？比如说一个对
现在经常所谈到的一个准备实施的项目啊，就是在月球上建立数据库、数据中心 （data center）， 对吧？那么这样呢，让月球成为人类未来向更深层太空探索的一个中转站、中间站，甚至啊，如果人类的技术有更大的发展之后啊，在月球上还可以建立某种居住地、旅游地点，这都是有可能的，对吧？所以说这样呢，就可以开始把月球作为了一个可持续、可发展的一个项目进行发展、进行探索。那么，所以说目前的再登月就有了一个非常现实的、可行的、可持续发展的目的和意义。于是，阿特米斯2号的使命重大，任务光荣，这个一定要顺利完成任务。完成之后呢，就为阿特米斯3号最后成功登月、重返月球创造了非常有利的条件啊！所以说这个事情非常关键。也给大家讲一个小花絮，阿特米斯这个名称啊，阿特米斯啊是古希腊神话中的月亮女神，她是太阳神阿波罗的妹妹。所以说 NASA 就找了阿特米斯这个名称啊，作为阿波罗登月的后续计划，等于是兄妹啊。阿波罗是太阳神，阿特米斯是月亮女神。那么这个非常贴切的一个项目名称，也就是预示着美国在53年、54年或者55年之后准备重返月球。而关于这个阿特米斯项目啊，也是多个美国的太空的研发的公司啊，科技公司的共同努力的结果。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挺有意思啊。NASA 首先是美国的这个太空署，当然它是主要的协调机构，对吧？由它负责协调整体项目，这是没有说的了。所用的准备使用进行发射的这个火箭，也就是火箭系统，这也是由 NASA 自己进行与波音公司合作开发的火箭系统啊，这个叫 SLS， 这叫 SLS 的全称叫做 Space Launch System， 空间发射系统啊，这个是与波音公司合作，那么做成的这个整个的核心部分，同时也包括跟诺斯洛普格鲁曼公司、Aerojet Rocketdyne 整个进行了有关发动机以及火箭助推器等等方向的合作。所以说等于是3个公司在 NASA 的统一协调之下啊，那么建造了这支火箭。那么这是火箭系统，它的宇宙飞船系统，就是宇航员所乘坐的这个飞船系统啊，它叫做 Orion，O-R-I-O-N 啊。那么它的研发机构呢是洛克希罗马丁公司，是由洛克希罗马丁公司研发的 Orion System。那么在宇宙飞船的基础上呢，一旦登月呢，要有一个登月舱，就是它发出一个登月的系统。这个系统是由马斯克的 SpaceX， 它叫星际飞船 Starship 系统进行研制的。还有一个宇航服的设计叫 Axiom 公司研制的宇航服。所以说在7到8个美国主要的科技公司的携手合作之下，这个项目目前一切准备完毕，待命出发。那么这是这个项目的总体的情况以及它的意义，也就是再提一遍，它是阿特米斯2号，是目前作为阿特米斯3号最后成功重返月球登陆的准备前的最后一步。这次是载人绕月飞行。那么下面我们想讲一讲中美竞争的这个后面这个背景挺有意思。中国目前也是在太空方面太空航行方面是雄心勃勃。那么中国也准备了类似的这个登陆月球的这个计划，对吧？这个计划呢，比美国的计划比起来稍有推后。那么中国目前的目标是在2029-2030年左右进行首次载人登月飞行。那么美国大家可以注意到是2027-2028，最晚不晚于2028，最有可能就是明年2027，就是阿特米斯3号就要进行载人登月飞行。对于美国来说是重返月球，对于中国是首次登陆、首次登月。
所以说目前啊，在中美大竞争这个背景中，大家可以注意到美国抢先一步。美国抢先一步呢，它也有它的道理，因为它有它这个基础，它有阿波罗登月的成功的基础，这跟中国的等于是从无到有还有很大的不一样。所以说中国方面也是万分的谨慎，它一定要能做到万无一失，100%的把握时候，它才敢真正的进行登月飞行，对吧？载人登月飞行，在目前啊，很多事情仍然处在测试阶段，这是中国的情况。但是在这个时间窗口，大家注意也没有差得太远，对吧？只要双方美国方面如果万一出现某些失误，那也可能就推迟到2029、2030了，对吧？那么中国也有可能出现失误，那它可能就接着往下顺延了，对吧？可能到2031、2033年去了，这都有可能，因为科学技术这个东西，对不对？它总是有一定的风险，尤其是载人航行、载人太空飞行啊，那是有相当的风险。大家都还记得住阿波罗13号所出现的近乎于机毁人亡的重大事故，但最后转危为安，成功返回地球。但是阿波罗13号的登月的行程也没有实现，对吧？所以说载人宇宙飞行还是有非常大的风险。最后一点，想给大家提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就是尽管美国啊是目前准备领先中国一步重返太空啊，重返月球，那么在目前这个 NASA 的，就是美国太空署的阿特米斯2号的发射的领导团队之中啊，仍然有炎黄子孙的身影。他的一名主要负责人就是负责宇宙飞船和这个火箭发射的结合以及控制的领导人，他的英文名字叫 Howard，last name 叫胡，姓胡，对吧？那么这位姓胡的华裔人士啊，还真的不是台湾来的，或者是其他国家的华裔来的，他是真正从中国大陆来的。他的父母是上海人，那么他早期他也是中国生的这个美国人啊，后来是规划成移民。他来到美国的时候还是一个小男孩，那么后来在美国受的教育，后来一直在 NASA 工作，那么现在成为了美国的 NASA 阿特米斯2号飞行的宇宙飞船与火箭系统整体配合控制的负责人。所以说这也是炎黄子孙中国人的骄傲所在啊，是说明中华儿女中国人民只要有了在正确的自由的民主的环境之中啊，一定能够发挥出更多更大的作用。那么在目前在中共他的这个体制下，中国的航天技术啊也取得了相当的进展，但是大家也要记住，中共它的航天的航天的体制啊，基本上是步当年苏联的后尘。那么苏联大家知道已经灰飞烟灭了，中共它必须要改革，它必须要进步，必须要向人类文明的基本的标准去看齐，这样啊，它的火箭以及登月工程啊，才有真正的前途，才真正可能大有作为，也真正可以让更多的中华儿女啊，有才华、有能力的炎黄子孙啊，能发挥出自己更大的能量和空间，对吧？所以说，对于中共来说啊，它这个方面的政治体制方面的进步，才是实际上比太空飞行和登月飞行啊更加重要，也是对中国和中国人民啊才能在这方面啊才能取得更大的成就。这就是我们今天要给大家做的这期特别节目。那么请大家密切关注后天4月1号美国阿特米斯2号的发射情况，以及未来在4月1号到4月10号之间它的飞行的过程，它所取得的成绩，那么也就即将为阿特米斯3号重返月球做出一步关键的铺垫和奠基。好，今天我们就暂且讨论到此，欢迎大家参与点赞订阅，我们稍后再会，谢谢。